凌晨五点，听见狗子又是叹气又是怪叫，一开灯，对着墙角坐着。因为猫猫占了他的窝。小七睡觉了，好生气呀、啊！小七，小七，睡觉啦！快来，过来，睡觉了。猫猫可不管啊，它睡得可香了。小七，小七，来，过来，睡觉了。来嘛，睡觉嘛，来来过来，来到我们床上来睡，来来嘛，哄不好，根本哄不好，气气坏了，来过来过来过来，我摸摸，过来来嘛，来嘛，哦。猫猫走了，快来快来快来，窝里面来，快点，猫猫走了，快来，你看，快看看，猫猫走了，哎，对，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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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最后是床上了，开心了，沙哥